移动兵站操作视频，将兵站移动到使用场所，将防滑轮固定，避免设备滑坡，将摄像头航空线与移动兵站进行对接，报闪警灯航空线也与兵站进行对接。打开显示屏，开启移动兵站总电源开关，顺时针拧开至90度位置及电源开启，等待设备开机自检，控制监控设备，监控摄像机，按摄像机按键，按一秒，按摇杆顶部即可控制摄像头一，可控摄像头一上下左右旋转便被变焦，按摄像机按键，按二秒，按摇杆顶部即可控制摄像头二，可控摄像头二上下左右旋转便被变焦，按下升按键控制气动桅杆上升。按下降按键控制气动桅杆下降。操作完成后关闭电源，设备完成工作，移动至下一个场所。手机远程监控软件 CNSV6 打开后台监控软件进行登录，点击使用的设备进入到监控画面，监控画面显示，点击下方 PTZ 图标出现摄像机控制按钮，可根据现场实际需求控制设备，点击下方对讲图标即开启对讲功能，可进行远程对讲喊话。地图显示页面， PC 电脑端远程监控软件 CMSV6 打开后台监控软件进行登录，确认本地设备监控画面显示无误，点击监控画面，点击左下方云台控制区域即可控制摄像机上下左右旋转便被变焦。点击语音即可使用语音对讲功能，还有更多其他功能可使用。